我们再来看看呢，包括现在加萨的战事已经造成人民大量的伤亡，这是人民的悲歌，这是地球的灾难。我们看到以色列已经攻入加萨市的市中心心脏地带哦，哈马斯的首脑据说他被困在地下碉堡里头，那现在人在哪里不知道。可是我们看到以色列用它强大的火力摧毁了哈马斯的火箭发射场，还有火箭储备地。而另外呢，我们看到发动恐攻1个月之后的哈马斯，现在说我没有杀害你平民啊，我哪有杀你以色列平民哦？他说了，女孩子女士、小孩以及平民，我们都是排除在哈马斯的攻击目标之外啊。可是必须讲哦，太多例子哦，你很难自圆其说。包括这个以色列有一名妇女就说，我的一双幼女，2个小朋友看起来都不到10岁。就被你哈马斯绑走啦！现在30天过去了，音讯全无，可不可以把我也绑走？至少我跟我的孩子在一起哦，这个就是人间的悲剧啊！我们也可以看到，在以色列这个进攻这个巴勒斯坦的同时，在加萨走廊里头有非常多的这个老人小孩哦，其实包括你看到有一名哈马斯的妇女哦，就是哈马斯占领的这个加萨走廊的一位妇女，突然大哭大叫说这都是哈马斯惹的祸。可是马上看到群众就扑过去把她的嘴巴给捂住。那为什么会这样呢？这些群众可能是想要保护她，以免遭到哈马斯的报复，这是一个可能。另外一个可能是旁边的人可能是哈马斯的拥护者，所以上前制止他。也只能说，在每一个地方都有每一个人不一样的意见。你看，像这样的意见，在这个加萨走廊就被这个当地的人给扑灭了。而这个以色列不停火，美国也发话了。美国说，你可不可以休战3天，让哈马斯释放10到15名的老弱妇孺人质？可是纳坦雅胡不同意啊。他说，如果我休兵3天，恐怕会失去当前国际社会的支持，而且呢，其实哈马斯这个顽强抵抗，让以色列其实陷入了一种苦战哦。以色列他们自己知道哦，如果现在舆论已经开始转向了，如果假以时日可能全球的人民不会支持以色列了，特别是在美国，现在只剩下几个礼拜的时间来消灭哈马斯了，因为他们知道这个战场太残酷了，很多画面已经传出来了。而另外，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说啊，我们现在有可能会做一个战术性的小暂停让这个人道的援助物资进去，或者是有一些人质可以离开。可是我不赞成大规模的停火。而另外，我们可以看到战后纳坦雅胡已经在想了。战后呢，他们有可能无限期的把这个加萨的地方列管了。那这个意思是长期的占领这个地方吗？这是以色列内部有一些不一样的看法。有人认为这样其以为不可以这样。可是必须讲，有一些鹰派是希望建立一个新的政权，或者是由以色列来负责来控管。而另外呢，美国内部其实也有矛盾我们先讲白宫。白宫向纳坦雅胡说了，我反对你以色列战后重新占领加萨包括白宫国安会发言人科比都说我们以色列跟你美国，我们美国跟你以色列虽然是友邦，可是不是每一个问题所有的意见都一致。包括美国国务院副发言人也讲了，美国反对以色列战后重新占领加萨走廊，也不支持强迫加萨的巴勒斯坦人搬迁到境外，因为过去有一项秘密文件被揭露就是以色列有可能或者他计划把这些巴勒斯坦人移到西奈半岛去。而另外我们看到在美国内部民间其实有很多人站出来希望立刻停止战争在以色列这边。所以你看到这一群年轻人他们跑去这个密苏里州干嘛呢？这个地方是波音的一个工厂他们抗议说你波音提供大量的包括这个炸弹，还有小型的直径炸弹，用这个联合直接攻击弹药这样子的小炸弹来攻击加萨走廊。他们认为这样子会造成非常多人员不必要的伤亡，基本上这是一个反战组织啦他们希望可以立刻停止美国尤其是波音公司向以色列提供导弹。而另外你可以看到这是自由女神，那就是在纽约咯有一
帮这个示威人士在自由女神底下静坐抗议。我们请导播让我们看看现场的画面，他们希望以巴冲突可以立即停火。其中呢，你看到很多示威者其实是来自于挺巴勒斯坦左派犹太团体，他们叫做犹太和平之声，他们喊着 Never again for everyone 大家不要再这样子把所有人都拉进苦难的循环当中。我们可以看到这些人很多是犹太人，他们希望以色列立刻停止在加萨的轰炸。来，我们先请教赖老师怎么看以色列的问题。上个月7号，哈马斯冲进以色列的占领区，还有一些海水的一些娱乐设施一些音乐节，对于1300多名的以色列的平民百姓杀戮，这是事实，不容否认。从10月7号一直到今天，有1万多名这个在加沙地区的巴勒斯坦的平民百姓被以色列的军人所杀死，其中有4000、5000人左右的妇女跟儿童被以色列的军人所杀，这也是事实，不容否认。两方的军人都这样子不断的残杀彼此之间的平民百姓，我们没有办法接受，谁也不要否认，这都是事实。我觉得现在的情况是，杀红眼还要杀多久？杀了1万多的平民百姓，以色列的这个报复，过度的报复，够了没有？应该可以停止了吧？现在的情况是，看起来是不会停止。美国在它的内部里面跟外部的压力越来越大，有一部的人支持美国继续挺以色列，继续攻击；另外一部的人认为够了，应该要停火了。所以美国的内部的压力也越来越高。可是美国政府到今天所做的，还是继续支持以色列进行攻击。前一波的 JDM 已经快打完了，所以要这个波音赶忙在生产，在满足以色列所需要的。现在美国又提供3.2亿美元，也就是100多亿新台币的这个精准的这个炸弹的副套，也就是它不是炸弹，但它是精准的装上去，然后可以更精准的打。但是呢，那个炸弹的威力是没有变的。所以布林肯说这个会造成人员比较少的伤亡，这是谎话，因为并没有把炸弹的弹量把它变小，它的炸弹还是一样。所以目前来讲，美国还是继续供应以色列去杀害这个在加沙地区的巴勒斯坦人。以色列说我杀的是哈马斯，可是哈马斯没有明显的制服，你很难确定拿出足够的证据说那是哈马斯。但是我们看到了是广大的平民百姓不断的被杀，救护车被炸，医院被炸，这些都是事实，都不要否认。其实全世界的老百姓，全世界的民众都认为够了，不要再这样杀戮了。可是问题就在于阻止不了。现在的情况是，以色列的内部文件被揭露，原来以色列的更大的计划是初步先占领北加沙地区，以加沙河为界，北部地区先把北部的人往南赶，然后呢再扫平北部地区，占领控制以后，整个城镇其实已经炸得几乎都毁了，之后再重建，这等于是以色列未来再多新一块占领区。这个是很可怕的事。这算不算入侵啊？这就是入侵了。所以连美国都没有办法再包庇以色列了。美国拜登知道他没有办法再包庇以色列，但是问题就在于拜登他举棋不定，因为他考虑到他背后的金主他们的立场，所以他宁可让美国在国际间的形象、地位、道德一直被批评，连他们的国务院的官员都快受不了，都快撑不住了。你美国拜登，你还要撑到什么时候？是，来请教严老师怎么看呢？现在看起来变成一个烫手山芋，美国是不是也有一点举棋不定啊？我觉得美国拜登的这个以前的老板奥巴马总统出来讲话了嘛，是他说 Nobody's hands are clean 就是没有一个人手是干净的。我觉得这句话不只是以色列跟巴勒斯坦，美国也一样，就是
大家的手都沾满了血腥啊！这个是引用圣经里头，就是当年耶稣要被钉十字架的时候，这个希律王说：“哎，我洗了手，不关我的事了。”没有，你不能洗手啊！这个就是和美国有关，所以我觉得今天美国人就是。我觉得也是反映啊，就是民主党今天是一个多元的政党，它有不同族群，包括巴勒斯坦人在国会都有代表嘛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必须你一定要做一个回应。那对于以色列来讲，我比较担心的就是说，他会不会想把北加萨变成一个新的叫缓冲区啊，就是今天这个地方完全解除武装，就像南北韩过去啊，或者有一个这个非军事区，然后整个交给联合国也好，那巴勒斯坦马上当场领土失掉1半多一点啊，然后人全部再挤到这个南加萨，可是南加萨还是跟以色列接壤。你觉得以色列会完全没有担心吗？你除非今天要把这个加沙人全部赶走啊！然后我觉得今天看到纳坦雅胡他的这个态度，好像就是说，如果我们从过去这个最近从2008、09那一次到2014到上一次，大概几次的冲突啊，以色列人死亡的程度大概都是巴勒斯坦人的1/30到1/50。如果按照这个比例，现在以色列人死掉了这个1400人啊，那是不是加沙巴勒斯坦人要死5万人，他才会停？按照他们过去的比例都是这样子嘛，还有更高。我现在就是用最低标哦。是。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你今天到底是要觉得说完全铲除才有可能吗？我觉得这个就有一点点类似啊。就是当年我们在看那个卢安达饭店。那个电影里头最出名的一句话，就是当他问这个饭店经理问一个这个司令，他说你们这样子杀这个图西族杀得完吗？他说我们 halfway there，我们已经到了一半，就杀得够多了，他觉得已经达到了一些目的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比较担心的部分，就是你杀红了眼。挡不住。那美国今天奥巴马出来讲话有没有用？我不知道啊。但是至少代表美国有很强烈多元的声音，因为毕竟前任总统愿意讲这个话，是蛮重要的。所以我感觉上今天以色列不知道他可能就是一定会打赢这场战争嘛。可是打赢之后，你到底能够撑多久啊？然后会不会让你更加安全啊？我觉得这个是很难说的。是，来请教彬哥怎么看？其实你看啊，他说哈马斯首脑辛瓦现在被困在地下碉堡，请问一下，这是第几个被他们困住的首脑？已经族繁不及备载了吧？他们已经宣称了多少次？开战1个月以来，他们至少宣称打死，然后困住的至少好几十个。那请问一下，哈马斯就只剩这些首脑了吗？没有啊，我们看到哈马斯有首脑在黎巴嫩，哈马斯有首脑跑去伊朗开会，哈马斯有首脑在卡达。那请问一下，你抓得完吗？抓不完嘛。我相信以色列的人绝对比我们更清楚这个状况。那现在以色列本身承受到了国际压力越来越大，因为今天又有新的画面公布了，就是以色列士兵在凌虐巴勒斯坦的民众。那这一些都会给国际有非常非常深的印象。其实他们现在说，现在如果停战的话，会失去国际的支持。请问一下，现在国际到底有谁在支持你？美国。除了美国之外，还有谁支持你？都没有了。很多国家都是做壁上观，只是不敢讲话而已。对啊，那更多的国家是越来越愤慨。那现在纳坦雅胡，其实我相信他也承受非常大的压力，因为对他来说，如果再不停下来，可能招致国际社会的抗议啊、反扑啊，会越来越严重。那美国这边能够承受，大概也越来越差。可是他也知道，他如果一停下来，他自己本身马上就要面临危险，因为他的政权可能就要立刻倒台。所以对他来讲也是个两难。那我认为呢，他大概现在会采取一种徐图缓进的步骤。也就是呢，我每一次好，因为国际压力大了一点，我就让你进来一点点人道救援，或是每天20车给你变成100车，然后就这样子，然后稍微做一点点让步，可是他持续在攻击。我认为他最起码阶段性目标，至少北加沙他一定要占下来。对，然后等到下一次冲突事件的时候，再把南加沙占下来。为什么？理由很简单嘛，你剩下南加沙，难道你认为哈马斯就不会报复了吗？还是一样会啊。隔个几年之后，他一定会再来一次嘛。那再来一次，他又有好理由，又可以再入侵。那约旦河西岸那些人就不会报复吗？没有，这是杀得完这是下一个阶段的事情。对啊，所以以色列就是打算这样啊。他的整个目标到最后就是把所有约旦河西岸也好，加沙的人全部赶走。
他的目的就是这样子啊。那大家自己去想想看，这要死多少人？是，现在中东的问题变得非常敏感，可是在这个时间点，我们看到媒体的标题说，中共这一支部队将远赴中东啊，包括像是歼10C 啊、L15A 啊，就搞了半天，我看内文，原来在这个阿联酋有一个所谓的飞行表演飞行展应该说是航空展这样子的一个邀请。那中国大陆的陆空军啊，是应主办方邀请让这一支队伍81飞行表演队伍到阿联酋所以呢，看来标题觉得很耸动不过因为中国大陆的解放军当然很敏感，你要到中东去，是不是还有其他的打算呢？我们看到其实中东啊，过去买美军的东西，买美国的军武，可是现在包括沙烏地阿拉伯，包括埃及，已经开始向中国大陆提出重大的军购了，因为包括 CP 值很高所以你可以看到像这样子的一个风向转变对美国来说，他们也在警戒中，而中国大陆它的地位包括它的实力越来越高了，所以它的动向也备受关注，包括你看到叶伦跟何立峰在旧金山即将会晤，美国又一次施压中国说，你的人民币透明度不够包括中国大陆10月的外汇存底又减少了138亿美元而人民银行连续12个月大买金子买这个金条看到包括呢这个黄金的储备率在中国大陆10月底已经增加了这个比上一个月增加了74万盎司，而且连续12个月增加黄金的储备，一方面买这个把美债给抛售，另外一方面买黄金。而另外我们看到呢，美国商务部啊现在要计划访华所以呢某种程度也希望美国少卖一点美债，甚至多增加一些美债。美国有求于中国大陆可是另外一方面呢，军事的对峙也非常厉害，有很多人都在期待拜登跟习近平见面能不能够为这个世界的紧张慢慢的舒缓一点点。我们看到现在下午的最新标题是日期已经确定了，这是来自于日本媒体的报道，拜习会啊将在11月15号旧金山登场，2个人会见面。那可是美国另外一方面呢，围堵中国大陆的晶片禁令甚至还越来越紧缩。而另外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包括稀土中国大陆加强稀土的出口还要持续下去，而且预计持续2年。可是你看到这些，包括商业啊，包括一些科技的对峙啊，都不会一下子就要人命。军事谈判才是最要紧的，所以你看到为了铺陈拜习会面的气氛，中美的外交官现在在华府举行军控对话是不是双边要建立一些护栏不要一下子擦枪走火，又开辟了另外一个战场，那就不得了了。而另外呢，拜登自己面对了他明年年底的大选，那现在选情看起来不太妙我们看到美国这边有发布一个最新民调，拜登在6个关键州里头输了。所以呢，在这个民主党这里呢，可能对拜登的胜选能力也抱持怀疑的态度，打了一个问号。甚至有一些人呢，做了一些所谓的建议说，能不能就让拜登退选吧？就让他退选吧。我们看到呢，以巴冲突是不是会变成拜登2024年败选的最后一根致命的稻草呢？来看看民调拜登的支持率只有38.8%。有55%的美国人不满意他的表现，而71%的选民认为81岁的拜登太老了，没有办法执行他的总统职务。也有超过1半的支持者认为，民主党的1半的支持者也这样子认为。另外，我们看到美国总统大选有没有可能在最后一刻，这2个人的对决会换人，也就是拜登换成另外一个人。现在我们看到，包括共和党的议员说找蜜雪儿出来蜜雪儿奥巴马可以取代这个拜登来角逐大位另外还有一位叫纽森他是加州的州长年轻，看起来也帅气，是不是他也有可能是让拜登下来取代拜登的下一任代表民主党竞逐2024总统大位的人选呢？现在都有在讨论。来，先请教赖老师。中国大陆的军品在海湾国家是有市场、有吸引力的
它无人机啊，在沙特阿拉伯、在沙烏地阿拉伯已经卖得很不错了。然后它的高级的战斗教练机在阿联酋也卖得不错，去年也都卖出去了。这一次去参加杜拜的这个航空展是应邀参加，它会让这些中东海湾国家它多一个选择权。也就是说，由于大陆向他们购买很多的原油，那如果用人民币支付的话，他们收了这个人民币，再用人民币向中国大陆去买军事的物资，那这个对于这个海湾国家来讲，他们可以减少对美国的依赖，而且呢，对他们来讲是有利的啊。那这样的情形，中国大陆会很乐意的把他的高级的战斗教练机去那边做表演，因为这会引起他们的兴趣，而且把歼10C也带出去，因为这是出口型的海外出口型的一个新式的一个战机，这个对于海湾国家来讲也会有兴趣，因为当他们向中国大陆买这个导弹、买这个防空的这个反导的措施、买战舰、买这个飞机，他们就可以减少对美国的依赖，美国对他们的控制跟制约的空间筹码就会变小。所以他们就是平衡两大国之间，让他们多筹码跟美国能够买到更好的价钱，或者买到更先进的东西啊。另外，中国大陆本身的外汇太高了，它的外汇存底已经3万多亿美元了啊。那当然里面有欧元、有日元、有英镑、有美元，以美元为主。那在这个美元里面有一部分例如说在过去是1万多亿1兆多的美元是买政府的公债，现在已经卖到只剩下8000多亿，还有一部分它是买这个公司债。那目前来说的话，大陆已经在减少对于美国政府的公债的比重，一直在减少中。那换成现金以后怎么办？买黄金，买黄金作为这个储备。可是问题就是你要消化这么大的外汇，还需要时间。我觉得大陆是不希望这么大的外汇的存底也一直在抛售。能够换成黄金，或者是尽量增加进口，然后把它的这个钱消化掉。对大陆来讲，看起来是战略目标了。因为它要慢慢的要增加人民币在国际市场的比重，减少它外汇的存量。可是这真的是需要时间，要一点一点的一个消化。那叶伦他讲得很明白，他说我不跟中国大陆脱钩，我是要去风险化。我为了国家安全的目的，我绝对不会让步。那中国大陆也同样的逻辑，也是不脱钩去风险化，为了国家安全也绝对不会妥协，不会让步。那在这个情形下的话，美国就对于中国大陆很多半导体啦，还有 AI 的这些高阶的晶片，像辉达啦，它就不准这个出口到中国大陆去。那中国大陆也为了国家安全的理由，也为了竞争不脱钩，要去风险化，然后跟美国的立场一模一样，所以它的加啦、锗啦、石墨啦，然后在昨天就宣布稀土，也管制出口了。这个彼此之间都绝对不会让步，也不会退步，都是为了国家安全，也绝对不脱钩。那我觉得你有理，大陆也有理，大家就看他们继续玩下去，继续对峙下去。来，我们进一下广告。好，明年年底美国要进行大选，拜登现在看起来在部分地方的民调落后，有自己的同党同事建议他说：“你还是不要选了吧。”有这样子的事当然就是说，大部分来讲，在美国现任总统假使要连任，大概没有人挑战他，少数例外一被挑战一定输。詹森总统那个越战的因素，有人挑战他，他后来就退出来了。包括卡特。虽然说还是赢了那个爱德华甘乃迪，但他输了大选，所以你绝对不希望你在这个初选当中你面临自己的对手那所以大家都不希望，就是你干脆自己退，不要让等一下有人来挑战你。现在民主党真的有人挑战了，之前有个甘乃迪参议员甘乃迪一个律师也是甘乃迪家族，他现在改成说是独立参选不在民主党选，可是又冒出一个明尼苏达州的一个众议员 Phillips 要来挑战，所以拜登是有党内现在是有挑战的不是没有，但是大概那个也没有办法成大事。可是拜登今天他要谈的，他竞选的主轴是 Bidenomics，
说我拜登经济搞得很好，可是事实上数据并不好啊，所以这个是一个麻烦，就是你觉得这是你的强项，可是这是我们讲说在同温层里头你片面的认知，一般老百姓没有这个感觉，所以会要想换人。但是现在看起来民主党还有一点点好处，就是说，其中选举啊，比如在 Virginia 的这个州议会，他多赢了一个参议院，那现在变成2个议会他都掌握，在共和党的红州。川普可以赢40% 的州，他居然这个州长还大赢了，所以我觉得说这个就表示说，美国的老百姓可能在选举如果跟拜登没关，其实民主党还有点优势。是那包括在俄亥俄州，他们这个反对这个，就是希望能够各州可以决定自己的堕胎权，所以民主党要用议题取胜。那但是现在我看就是说不仅是拜登有问题，川普也有问题啊。川普最近现在受审的时候，那个完全不受控制骂法官，什么都做。那我觉得我是美国人，我看到这2个人我都难过。虽然川普的民调领先，那 Michelle Obama 有可能吗？Michelle Obama 我读过他的书以后，就是他只有一句话。没有耐心，绝对不会从政，所以不可能。他主观上没有那样的意愿，没有耐心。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好，我们来看看解放军他们制造飞机的能力到底如何。其实这个当然标题下得很耸动，人家就去参加航空展，你也把它讲得跟真的一样。说这支部队要赴中东，看了觉得很害怕。那当然，因为就是去年那个就是81飞行队才换装歼十7嘛，那刚好他就去展现一下他歼十7的一些性能啊，这样看是不是能吸引更多买家嘛。那 L15A 其实在中东那边已经有买家了，对，所以对中国大陆的军品来讲，现在正是一个好时机。为什么是个好时机？因为俄乌战争的关系，中东大概有很长一段时间买不到俄罗斯的飞机，所以那他们过去用俄系的东西，现在你要去转去跟美国买有一定的难度。那相对来讲，中国大陆当然它的飞机性能到底好或不好，因为它有些数据没有公开，实在很难判断。但是至少它在 CP 值上面都是还不错的。那所以你去买个歼17，一般公认它应该跟 F16系列是差不多的东西嘛，所以就会觉得说对他们来讲也算是一个蛮划算的一个选择啦。我觉得这个是 OK 的，所以这几年应该是中国大陆军品在中东可以大展拳脚的时候，拓展商机。对，因为其实以前刚刚赖老师也讲了，中东那些有些国家，包括自走炮啊，包括一些装甲车啊，什么东西都已经开始在跟他们采购。那现在飞机，我觉得也是理所当然，甚至军舰他们之前也有在考虑了。那当然这些都还要继续去谈啊。那至于说，我觉得中美之间现在态势就是，你会看到，我觉得一个大的方向是不变的，也就是双方持续的相互制裁、相互抵制。然后呢，中国大陆也慢慢的在卖美债。然后呢，想办法去囤积黄金，可是这个进程可能不会像大家想那么激烈，也就是我放的比较缓。然后呢，所以双方该见的时候，比如说像 APEC 现在日美讲的，他们确定会去了嘛，说日期已经是11月15号确定了。对，我想应该8、9不离十啊，以最近的发展状态来看，因为说真的，不管对拜登来讲，或者对中国大陆来讲，现在确实慢慢是一个需要见面的一个时机，特别是以他的这中间的这些问题，确实也需要大国之间来磋商啊。对，所以我觉得对双方都是已经有一个创造一个机会点，所以我认为双方应该大概都会把握这个东西。但是问题是，磋商归磋商，见面归见面，制裁还是要制裁。对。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首先，我们来看一看我们的政府官员都要这么凶吗？都要用一种威胁的语气来回应社会的疑问吗？我们讲的是看到的是卫生署署长我们的卫福部部长包括这个薛瑞元，他大爆炸。为什么大爆炸呢？因为中研院院士陈培哲讲了这一句话。他说高端的疑云还未解，指挥中心成为股价的炒手所以我们看到薛瑞元暴怒他说你中研院院士没有言论的免责权，你自己讲话小心点，敢讲出来是谁我们就看着办。哇，这口气听起来威胁感
很重啊。观众朋友，我们来看看，包括李德维，他是国民党的立法委员哦，他特别有讲了一些话哦，那他有一些回应，薛瑞元到底有什么底气，讲话这么的呛？我们来听听看。陈培哲院士有说，这个疫苗国家对政府介入过深，指挥中心沦为股价炒手。陈培哲院士他是一个科学家。但是科学家是要讲究证据的，我是希望他指出来，指挥中心到底是谁在炒股，他自己讲话要自己小心一点。好，我们看到薛瑞元是不是有可能变成赖清德的拜票机器呢？哦，讲话这么呛哦，要这个我们的中研院院士讲话小心一点哦。甚至过去其实他的争议不少，包括跟李德维哦，那个时候呢，被告图利罪嘛，李德维告他图利罪，结果他反诬告李德维说，我们两个人中间有一个人会被抓去关。好歹李德维也是个立法委员嘛，哦，你对一般这个包括立法委员，包括中研院院士讲话都这样，那对一般老百姓呢？哦，是不是直接把你抓去关呢？捍卫国家队，民进党团说高端遭到滥告63案，全查无不法，说我们高端没有不法的啊，哦，没有不法的情事啊。而陈时中哦，当时我们的卫福部部长哦，在主导可能包括高端这件事情，那现在有可能会被列为民进党的不分区立法委员，看起来陈时中很乐意接受这样的安排。冯世宽我们的退辅会的主委必须讲，有时候他是老实树记者都喜欢去问他，包括请他评论赖清德说义务役不用上战场这件事情。冯世宽今天在立法院说这个时候最好我不要批评，不要批评什么，不要批评特定的人，因为有人要选举了嘛你看到冯世宽的回应其实蛮妙的他说你去问反对的人好不好？宪法有规定。国民都有服兵役的义务，要上战场，当然要你上战场。他很怕批评言下之意他不想要点名是谁，可是你是军人一旦开战你还有不上前线这样的道理吗？还有不打仗这样的道理吗？包括您看到最近徐春英、陆配能不能到立法院当立法委员，变成了一项大争议。包括前退将于北辰他就在友台说，你徐春英长在中国，教育在中国，嫁到台湾，怎么可能心在台湾因为他是退役的将军，所以冯世宽也被问到了这一题。我们来听听看。你怎么看这个陆配徐春英退将却认为说他长在中国，教育在中国，嫁来台湾，心会在台湾吗？您认同这样说？哪一个退将讲的？于北辰。不要问他好吗？好不好？这种人物还要我来批评吗？那全民都会批评他吗？您会不会担心有国安的疑虑？你问我这个问题？因为毕竟有这个，不要担心这个事情。好，你看到冯世宽大鹏部长他的回应都不让记者失望，所以记者特别喜欢问他，反应非常直接，非常诚实冯世宽是1945年出生在中国淮安市所以呢，我们看到像是蔡正元也来酸于北辰说，那你爸爸呢？你爸爸不是也在山东长大吗？那你在台湾，你心有在台湾吗？其实必须讲，我们这块土地上有非常多从中国大陆来的。出生在中国大陆来的一个比较资深的公民，像我爸爸也是。那你在台湾你就不爱台湾吗？我觉得讲这样子的话，其实让很多人觉得很伤心观众朋友，我们来看看包括徐春英的争议官员就说我们执政党的官员说，这是中国介选的最好实例，是在污蔑我国歧视中国大陆来的配偶所以呢，他们认为徐春英等中配议题会持续发酵，其实这是阿共的阴谋，希望操纵舆论变成说绿营在歧视中配大家评评理，这到底有没有道理呢？包括刘世芳也这么说。而另外呢，陆委会已经讲过很多遍了，他说如果陆配要参政的话你必须依法放弃原国籍。可是真的是这样吗？过去有一些例子我们可以拿出来当做参考，黄阳明就点出来了。2021年的时候呢，我们也有一名陆配在南投他因为补选的关系因为这个递补的关系，他已经就职了南投县议员。去问他去问他，他叫做石雪燕，他有没有放弃中国的国籍如果他没有放弃，你为什么要徐春英放弃你是有两套标准吗？我们台湾现在已经一国两制了吗中央
跟地方的标准不一样吗？观众朋友，我们来看看，包括现在我们跟中国大陆的贸易依存度是如何。前10个月，我们两岸的贸易已经衰退了18%哦，包括这个如果说进口规模来看的话，是2199.1亿美元。而另外我们看到呢，中国大陆的军舰最近在台湾的周遭也有很多的活动啊，据说啊已经闯进太平洋12海里了。我们的海委会主委管碧玲说，没有，美国跟中国的军舰都没有进入12里。此话怎说呢？包括卫星照也曝光了哦，你看到中国船舰尾随美国的驱逐舰驶进我太平岛水域哦，其实包括有很多的媒体都已经报道出来了，卫星照也都曝光了。而日本现在它的状况如何啊？它夹在中国大陆跟美国2大强权之间，你看到美军在菲律宾海举行双航母的演习，日本的这个自卫队的直升机哦，还有母舰也来参演了。而包括我看到日本公布中国的山东号的航舰演训动态，不断的在观察中国的航母是不是在日本周围有动态的演习呢？他们甚至记录下来，这个山东号有舰载机9天之内就起降了570次。而美国当然希望把中国大陆的一举一动、解放军的一举一动都能够监控好，所以呢，他们不顾当地民众的反对哦，他的无人机 MQ9 已经开始在冲绳运作了。来，我们先问问看彬哥，彬哥你怎么看？包括薛瑞元，感觉上有一点点目中无人哎。其实薛瑞元这样算是正常发挥了，他一直都是这样。哦，那其实去年败选他有一份，民党大败就是薛瑞元一些不当言论造成的。那他今年要持续这样子，我就恭喜他继续努力，你就继续这样呛吧。因为他呛的，我老实说啦，这个我认为陈培哲的质疑完全是正常的啊。他说没有证据，没有证据。大家记不记得蔡英文那时候死都不肯开记者会，结果高端股价一下跌，他立刻开法说会，不是吗？就是这样，立刻开直播。请问一下，他发生什么事情？政府官员，我们所有全体国民全部都看到了。高端只要每次一出什么状况，整个政府都在护航。那你告诉我说没有？那有种你来告我啊！我认为有啊，你来告我啊，看看法官到底怎么认定嘛。然后薛瑞元也不要在那边恐吓别人了。他去年说要告李德维诬告，请问一下，到现在判下来没有？没看到，我也没看到，我也查不到资料，是没开庭还是怎么样？不晓得有没有告。因为我觉得很好笑了，就是他自己本身是学法，因为他是少数又学法又学医的，他是律师。对，那你自己学法你不知道，这种东西要成立极度困难的。因为李德维他是就合理的东西去评论啊，你能告他什么诬告？所以真的是鬼扯了。这个人就是故意在恐吓别人，想说会不会让大家晋升？可是问题来了，问题现在台湾是什么社会？你越是采取这一招啊，大家讲的越大声。那没关系，你薛瑞元喜欢帮民进党败票，我们求之不得，你就继续做就好。那陈时中列不分区也是我非常高兴的一件事。继续，最好把薛瑞元也列不分区，陈吉仲也列不分区，全部都列。对不对？我觉得这样，陈柏惟记得不要忘记他，对不对？全部都列进去，一门中列嘛，对不对？我看你们能够发展到什么样。那冯世宽虽然我过去对他颇有微词，他当部长的时候，我觉得他表现也不佳，可是他有的时候是比较敢讲真话的，至少是曾经在蔡英文政府当过官的人里头比较敢讲真话。那他就已经很明白告诉你，他虽然没有直接评论，但是他告诉你说，现役军人就是要当兵嘛，现役军人国家叫你上战场就要上战场。那请问一下，义务役是不是现役军人？是啊，当然是啊。对啊，所以他其实就在告诉你，你都已经是义务役，你还怀疑哦，就是要上战场啊！一旦打仗就是上战场，还有得选择吗？根本没得选嘛。人家已经讲得非常非常清楚了。那他对于伟成的评论，我的评论跟他一样，他哈哈哈，我嘿嘿嘿，就这样子而已啊。这个人就是这副德性嘛。只是这个人，如果你要这样子，你不要忘记你自己也曾经提名过一个大陆来的人来当你黄国营党部的副主委啊，你自己也做过这种事啊，淑慧讲的嘛，然后现在因为你转换阵营了，哇，开始质疑这些东西了。那我请问一下，你爸妈是不是匪谍？他爸爸是山东是啊出生的，对啊，你爸爸在山东出生，那他很可能是匪谍了。
是这样吗？所有父母在中国大陆生的都可能是匪谍啊。那台湾大概至少90%的人，他不是父母就曾祖父母，要不然曾祖父母大概是匪谍，不就这样吗？就这么简单一件事啊！你要把全台湾人都怀疑进去，是吧？不然的话，你告诉我定义啊，要在台湾生那个几代，还是生长多久才能够不会是匪谍？你告诉我啊。所以这种质疑根本就是鬼扯了。然后这个评论，我觉得《自由时报》这边最好笑，中国介选污蔑我歧视中配。请问一下，徐春英这个事情从头到尾是谁在吵？是民进党跟侧翼在吵，不是吗？是你们自己把徐春英说哦，民众党要提一个陆配来当不分区，然后从头到尾在新闻上大做的是谁？不是都是民进党吗？要不然就是激进侧翼啊，不就是这样子吗？都是你们自己在吵，然后说中国大陆介选，这到底哪一国？那中国会不会跟民进党有互通？还是你告诉我说，实际上民进党是中共同路人，是中国代言人，中国叫民进党这样吵的，是这样子吗？是这个意思吗？这个逻辑我听懂了，因为我完全不知道他在胡说八道什么东西啦，所以很简单嘛。今天陆委会他居然好意思讲说，哦，你这个依法需要放弃国籍，请问一下，我们哪一条认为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外国？你告诉我。我们的宪法有这样讲吗？我们为什么会有两岸关系条例？我再讲一个最基本的，为什么会有你陆委会嘛？你不叫大陆委员会吗？如果中华人民共和国跟我们不是同一个国家的话，那根本就不应该有你这个组织存在，你早就该被废掉。那薪水全部缴回来。是啊，所以你们到底存在那边干什么呢？那我必须讲，现在我们的政府习惯报喜不报忧了。我们现在两岸贸易衰退18%，其实昨天才公布一个讯息，我们出口10月又黑了。又负4.5%，然后进口也黑，进出口同时衰退，然后告诉你是什么？因为中国大陆经济疲弱不振啊，因为全世界这样高通膨啊，所以明年就会好，就是这样子而已啊，已经连10几黑了。所以那如果照你这样来说，你们不是一直说中国大陆明年也不看好吗？那请问一下，那台湾到底要怎么好？因为你不是一直在出口给他吗？他不像你进口，请问一下你要好到哪里去？所以这逻辑上基本都不通的。那至于日本呢？我必须说，他未来事情会越来越多，因为美国现在很显然把这个重责大任全部丢给他了，基地也在你这边盖，所有的这些巡逻啦、护航的任务全部都交给日本了。那日本就看你准备要花多少钱，看你的民众抗议要多少。不过有一个我是有点质疑啊，他说他观察到山东舰9天可以起降570架次，对他说的，他观察到，这会不会多了有点过头了？对，而且他很认真在观察。所以我是有点不太相信，这样子中国大陆的飞机已经进展到这种程度了嘛？我觉得这个人可能是中共同路人。是，赖老师，我这个必须要笑一下哈，因为这代表中国大陆的舰载机，因为日本人一定在那边计算了，对，那所以你等于是一天啊就飞了50几个架次。那你想，一个航母一天飞50几个架次，1个小时要飞几个架次上去？这代表什么？代表中国大陆在山东舰这个部分已经有作战力了。好，也就是说，这个舰载机的起飞速度啊，起飞下降，它的那个效能已经提升了，也就是不再像过去一样要比它间隔，例如说20分钟啊，1个小时飞3趟这样的。那现在等于是缩短了，几分钟就可以一架，几分钟就可以一架。这个代表这个山东舰的这个形成战斗力的速度实在是很惊人。如果以日本这样的计算来看的话啊，不过我讲一下高端，我觉得。一个政务官去直接在记者面前威胁恐吓一位院士不太恰当，你讲话要小心一点。对我觉得你小心一点，这个用词真的很不恰当。但是高端值不值得公平？值得哦，因为他之前有被揭露说连亏损6年嘛，然后就传出说他要做疫苗，要打高端疫苗的时候，股价就连涨了。这个大家都看到嘛，它那条垂直的线实在是太漂亮了，当然没有到垂直了，但是这种几乎是很陡，这样子很陡的这条线实在是太漂亮了。那大家都高度怀疑嘛，结果到今天为止，除非我记忆有问题如果我有记忆有问题，我相信我欢迎观众朋友或者欢迎高端随时来指正我。我记得好像第3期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公布。就第3期的结果还没公布，可是很多人已经打到身上去了，这个要负责任哦，你一定要公布你第3期的一个结果。冯世光讲俞北辰，他连评论都不愿意评论这个人，那这代表俞北辰在冯世光的眼中，这个人真的是很糟糕的一个人就是说我连评论都懒得评论这个人，你们社会都知道这个人是什么人嘛，不用评论他，为什么？因为冯世光本身就是在大陆出生的，对，你等于是直接打我脸呢。
说我心不在台湾，然后不是赖清德才刚刚请他吃饭呢，然后他就打脸赖清德的脸，就是说，哎，你的孙子心不在台湾呢，因为赖清德的孙子好像不是在台湾出生的，好像是在美国，对不对？你就这样直接打脸，哎，你这个人忘恩负义到这个程度，人家还请你吃个饭呢，你一出来以后就打脸这个赖清德。还有一个更严重的地方，我想民进党会紧张的，萧美琴也不是出生在台湾的，她在日本出生的，以前是美国籍，所以在日本出生，拥有美国籍，然后因为担任侨选立委，所以才放弃美国籍。那这样的人如果要来选我们的副总统的话，那你于北辰你也打脸这个萧美琴呢？是，你民进党要不要处理一下？民进党你要处理哦，因为他打脸的都是你们民进党3个要咖哦。赖清德的孙子，等于是你打脸赖清德；萧美琴你也值得打脸，还有冯世宽你也打脸，等于是指责这个蔡英文用人不当哦。你怎么可以用他当国防部部长，再用他当这个退辅会主委？这个人心不在台湾，你竟然可以用？我觉得直接打脸这么多人，你民进党还挺他来选议员，这个真的是很不应该的，而且还传出他心更大，这个民进党处理一下吧。来请教严老师。我想第一个就是高端这个问题啊，那你看。就是高端前一阵子，如果说今天它只是一个就是单纯的私人公司，是，大家选疫苗可以不选它的时候，我们政府为什么还这么紧张，还要对批判卫福部，还要去批判台北市政府，好像说是不是台北市政府说我只是不强制而已嘛，对不对？那让大家可以有自由选，什么时候我们不自由了？我以为我们不是每天都在谈民主自由民主自由就是大家有选择的权利这个是最重要。当年那个诺贝尔经济学奖 free to choose。对不对？这个是最重要的概念。结果，我们一个民主社会竟然没有自由选择权利，为什么？因为政府要去挺那个高端，因为他要希望他的股价上来。你说中间没有一点让我们值得怀疑的地方吗？当然有嘛。而且整个的过程当中他也没有看到我们政府。我说老实话，我没有看到那个时候我批判最凶的是陈时中，因为我觉得说，如果今天台湾真的高端这么好，陈时中一个没有政治位置的部长不是国防部长，不是外交部长，他是可以随时到欧洲去访问的。那你去那边去推销啊，你今天去把我们这个高端介绍出去啊，造福世界，到处去，对不对？应该是可以。没有，他每天在台湾心里头想的都是政治。薛瑞元我觉得也是一样，他们这些就说还是有医学背景的，都好像觉得医生不好玩。还是政治比较好玩，所以全部都在玩政治。我觉得这一点真的很糟糕。那同样今天于北辰今天这个问题，我就回头来问一个老问题，就是当年李斯在那个谏逐客书写的那一句话嘛，这不事不产于情，愿忠者众嘛，物不产于情，可保者多。如果你今天不能广纳所有的人，然后你去怀疑他的出生地，那对不起我先讲一个，美国就垮掉了啦。是对，第一个美国就垮掉了啦然后其他很多的国家都是靠，那你像美国战后那些这个从德国后来冷战结束从俄罗斯偷来的这些科学家，那都不是美国出生的那都有危险他们可能会不会把机密又卖回给德国，又卖回给美国？又卖回给俄罗斯，所以我觉得今天他讲这个议题真的是民主倒退，这个自由价值完全没有。是没有错，最基本的民主素养可能都不够。